中国现在遇到危机了啊，中国国内的中国人都会成为干掉中共，只要有趋势中共要倒台，都会成为积极干掉中共、推倒中共最主要的帮手。啊，有人说在中国共产党的教育下，这些人具有忠诚度，不可能。当一个人缺失了道德信仰，目光极其短浅，没有自我思考能力的时候，他哪有会有忠诚度啊？洗脑再多年，他是把人的三观洗碎了，人生观价值观全迫害了，变成极其短视，没有正常的信仰支撑的道德支撑的中国人，忠诚度全是假的。所谓的忠诚度都是利己主义。我们在中国成都，著名城市成都举行的大运会，第31届世界大学生夏季运动会，全世界来了那么多国家的运动员，伟大领袖梁百金也带自己夫人去了，会唱歌的漂亮夫人去了。然后呢，为了为保驾护航，让我们伟大领袖梁百金跟漂亮的夫人在成都世界第31届世界大学生夏季运动会中参加这个会议，在全中国各地调了18000名各地的干警。所以成都这段时间交通你知道多紧张啊，火车汽车调18000名各地的干警。然后干嘛？然后把我们成都市用干警的队伍给围了，保护习近平同志。成都的干警人数不够啊，啊，牛逼！所以你在座是成都人，你都应该知道，为了大运会，那绝对三步一岗，五步一哨，三步一岗，五步一哨，那民警一个个的，对吧？太棒了，太棒了！保证我们伟大领袖习近平不能出事儿，有这么多人来保护。这是说一个咱就不管了啊，这个事不聊，这个事有的是人聊。我只是讲一个很逗的事，这次大运会为什么？因为国际的惯例，在全世界的惯例，体育跟政治是掰开的。所以即使俄国斯入侵了乌克兰，海牙法院都判了这事，都说联合国大会都发文了，国际奥委会充分发明抵制俄罗斯这个国家，但是不抵制俄罗斯运动员参加各种比赛。国际比赛中所有俄罗斯运动员以运动员身份参加比赛，而不是代表俄罗斯国家，都会报以掌声跟欢呼声。这个在已经很多的比赛中都已经出现了，大家都已经看到了，对吧？就是俄罗斯运动员是以自己运动员身份参加，这就代表了这个世界的规则，体育比赛体育比赛，政治是政治。但是在全世界体育比赛出现这种国际大赛，世界大学生运动会啊，奥运会、冬奥会这种情况下，出现了一个包括当年苏联单独举办奥运会、美国单独举办奥运会没带美苏玩的时候都没有过的一个罕见的一幕，连二次大战的时候德国办奥运会都没有出现过的一幕，罕见，全世界罕见的一幕出现在了中国，而且被中国的无数网民欢欣鼓舞、热情歌颂。什么场景呢？就是当这次运动会，日本也好，美国也好，韩国也好，等这些跟中国不对付国家的运动员大学生运动员进入赛场的时候，这些国家又没跟中国打仗啊，又没把习近平给操了啊，又没把习近平家房子烧了，对吧？但是这些运动员入场的时候只是跟中国有一些政治思维的分歧，那么怎么办呀？大学生运动员入场，立刻全场一片安静，所有的掌声欢呼声都没了，现场一片鸦雀无声。用主持人，电视主持人的话叫什么？落针可闻，牛逼吧？牛逼 ！Give you color, CCC， 他妈的，中国人就给你们这帮世界上的傻逼国家颜色看看，让你们这些国家年轻的大学生运动员看一下，中国人多牛逼！你们来中国比赛了，操，我们他妈就给你一个冷场，我让你们他妈的什么都得不到，充分表现了中华文明古国的特色，充分展现了中国人对世界的胸怀，中国人就是牛逼。那关键是这种景象出现以后呢，中国各个媒体赞扬声一片，呼唤声一片，就是中国人牛逼，就给这些国家什么小日子、什么小美子颜色看看，成都人牛逼，成都人中国人典范，表现了中国成都人都是爱党爱国的典范。别生气啊，如果你是成都人，你参加大运会你脑子被驴踢过了是吗？你是中国吗？全世界体育赛场都没见过的场景都被中国人展现出来了，
就在中国共产党的教育下，现在中国人不但成了傻子，而且成了心胸极其狭隘的精神病患者。人家是学生，大学生，人家是运动员，人家又不是军人，又不是政治家，不是总统，你给人家颜色看什么看呢？啊，你说最后导致为什么？哎，陈老师，你看你放飞了，激动，是我跟大家说，换了就是中国人在海外更被歧视，甚至挨骂受打，一定是这样。一定换来这个，就是人家国家的人代表运动员还是孩子学生到你们国家就被你这么待遇。你说我中国人我在国外，你说我能不激动吗？那可能我在大街上被人骂被人打，就是因为这些人觉得我们去你中国都受的是这个待遇。运动场怎么能出现这个玩意儿啊？就中国共产党把中国人都洗脑洗成了对待国外的这个客人的这种小人卑鄙之徒，这种场合关键还全民赞扬。你说我是受害者呀？为什么受害者？就是你这么对人家，那我在这儿就可能被人家这么对呀。你干啥呀？你难道成都这么多人都傻了吗？你首先第一个想到，用主持人的话来讲，如果真是全场一片寂静，证明一件事，一个世界大学生运动会就没啥美国人、日本人、外国人来看。因为如果有这些外国人来看这个运动会进场，就算中国人无声，人家老外也得欢呼，拿旗子啊展示，人家鼓掌，人家欢呼，那场上也会有热闹的。你这个国家开了一个全世界的大学生运动会，都没什么外国人来看，其实就已经够小够不爽的了，够不舒服的了啊。然后呢，结果呢，你把你所有的狭隘所有的东西充分展现给人家去看，你对人是不是平等相看？人家是受你的邀请，国际奥委会组织，成都市自己申报举办的39届世界大学生运动会，人家以后运动会还在你这办吗？啊，人家为什么还在你这办这种国际性活动啊？已经没什么外国人参加了，你要展现出你对大家的一个热情好处，最起码你让大家觉得你愿意融入到世界的主体里面去。结果呢，您热情邀请参加，关键是还一片赞扬。那你为什么邀请人家来啊？你成都脑子是不是有病啊？你花这么多钱，你把他们来，你还伺候好来的，当爹似的，好吃好喝好喂人，你不是有病吗？你习近平，你去看什么世界大大学生运动会啊？你看中国人的女人舞蹈表演不就完了吗？你看中国的长征史什么什么史歌不就完了吗？长征组歌不就完了吗？你看什么外国人的比赛呀？你去干嘛去了呀？所以呢，这不是就是有病吗？啊，所以真的，我自己他妈看到中国的这种表现，成都人的这种恶劣狭隘的表现，真的我就想骂一句：成都人，你脑子是不是有病？将来你出国以后，你挨骂你挨打是不是正常的呀？为什么要这么做呢？中国在历史上的盛世啊，唐宋等等盛世对外国人都很好，欢迎大家来，比如遣唐使待遇都很好，只有像衰败的晚清这样子的才会对这些外国人牛逼，对吧？然后去人家烧教堂杀传教士等等，就是你自己在狭隘在懦弱在没有信仰道德缺失的时候才会干这个事情，对呀、啊，跟大家总是说不听别人说什么看别人做什么啊，不要说实践是检验真理为标准，这话对还是不对咱们不聊，但是大家可以看看中国人已经成什么样子，礼仪之邦早就没了。在中国共产党这几十年的教育下，中国人叫傻子跟精神病之邦，哪有啊？独立思考能力完全丧失了，一个国家的乌合之众，一个国家经济成为这样了，没有了道德文明，失去了独立思考的中国人群，你说真的还能往下走多远啊？有人说在中国共产党的教育下这些人具有忠诚度，中国共产党抚养他们具有忠诚的，不可能。当一个人缺失了道德信仰，目光极其短浅，没有自我思考能力的时候，他哪有会有忠诚度啊？
对呀、啊，中国现在遇到危机了啊，中国国内的中国人都会成为干掉中共，只要有趋势中共要倒台，都会成为积极干掉中共、推倒中共最主要的帮手。我写了，大家真不要觉得中国共产党是这个铁板一块，底下这些人都是不可能，不可能洗脑再多年，他是把人的三观洗碎了，人生观价值观全迫害了，变成极其短视，没有正常的信仰支撑的道德支撑的中国人，忠诚度全是假的，所谓的忠诚度都是利己主义，都是放屁，就是中国共产党对我好，让我有利益，我就忠诚；中国共产党对我不好，让我利益丧失，我他妈立刻就操他娘，就骂大街。中国共产党敢真伤害我实际，那我有机会了，能翻过来，我就打他个落水狗。这才是现在中国人的表现。啊，我说这个东西有依据没有啊？不能胡说八道。有啊，大家知道中国这两年骂的最多的一个国际品牌，舆论负面，网上一查，加拿大鹅。首先加拿大反华，再加上加拿大对于中国人的质量跟国外的质量，对于客户的标准全都不一样，那网上骂的大家看看，那加拿大鹅那中国人骂的通篇都是骂，而且呢北京自媒体骂最凶，我那时候在北京知道啊，对啊，因为他跟中共接的最近，最有煽动力，骂加拿大鹅那带节奏带的慢，结果最近在北京加拿大鹅的羽绒服打折销售，我北京人疯了，成千上万的人排队去购买加拿大鹅，队伍把室内排满的排到室外，大长龙，室外40度以上的高温，大家知道北京在不下雨，这两天没下雨之前那温度多高，排队4-5个小时就为了抢购加拿大鹅，挡不住抢购热情，加拿大鹅是羽绒服冬天穿的，这时候呢我们的中国人的尊严呢，我们对外国品牌的投诉呢，我们对所有他自己侮辱中国人这种愤怒呢全消失了，就和前几年抢购阿迪达斯耐克的场景一模一样，中国人的嘴上啊干的啥说的啥，但是身体这个脚比中国人真诚多了，真诚多了，疯狂的去抢，嘴上的爱国一点都不妨碍中国人去抢购这些最反华国家的相关产品，骂的有多凶，抢购的有多凶。所以我说，如果中国的统治将来遇见危机，打中国共产党有好处，没有太多风险，有好处。我相信中国到处都是打中共的先锋，打到手软，好处拿到手软，拼了命的干死中共。而且我跟大家说，你就是跟中共沾个边，你都能被人弄死，你放心吧，真的。这就是中国人，中国人的劣根性啊，我跟你说表现的透彻透彻，真的透彻。中国共产党统治中国这么多年，把这个国家最底层的那些品质，人的品质全挖出来了，因为中国共产党就是这些品质的代表啊，流氓、骗子、撒谎、撂屁儿，就是代表。结果他把这些东西不停的灌输给中国人，把在国内的中国人最顶的东西全给挖掘出来了。对啊，中国天天撒大谎，我们看看我们多少年撒大谎，我们的芯片世界第一，我们的芯片他们的18纳米，我们的芯片他们多少纳米突破，我们创造了什么玩意儿，多少年创造复兴复兴，怎么样到今天你看看呢，我们要把10年前所有中国人突破世界引导世界潮流的玩意儿，到今天一看全他妈逼胡说八道吹牛逼，什么都没有，撒谎撒谎撂屁儿，然后一个国家都撒谎，所有人都撒谎，人人都是骗子，大家还愿意传播骗子，愿意相信骗子，对，说是吗，是啊啊，中国共产党骗人，比如说你看我们31条刚刚民营企业振兴民营经济31条，这咱讲过了，哎呀这次中央开会也是玩命说要振兴民营经济，可真逗啊，你说你骗人骗到什么度，你振兴民营经济你是不是应该先把王海给抓起来啊，先把司马南给抓起来啊，最起码给查封了呀，啊，这都是对民营经济深恶痛绝。王海是拿民营经济开刀，专门从民营经济挣钱挣黑钱，满足自己兜里利益的这个商业实践主体。司马南是动用舆论对民营经济疯狂打击，像恶狗一样扑食一样骂的主体。
你他妈中共你干不了自己的，你说牛逼要振兴民营经济，你管不了自己，你首先把这些人干死啊。不行，利益支撑都是上面的人的利益传输体。这些人打民营企业打得这么狠，打得手软，疯狂打击，但是因为利益传输体，所以这个振兴民营经济这边告诉你振兴，傻逼信了，信的人全是傻逼，这边接着这些事儿，什么人事都不干。当然对于中国人没事儿，反正中国人自己忽悠别人惯了，被忽悠惯了，就跟我说证券这事儿信一样，不看实践，没人看实践。对呀，这边说的话他就信，那边已经弄死你，什么都没改观还信，继续相信。中国人就连俄罗斯是中国最好的朋友这事儿都能信。我讲过呀，看看历史，杀中国人最多，侵略中国土地最多，害中国最多，灭绝中国民族最多等等，全是他们俄罗斯人干的。结果中国共产党说俄罗斯是中国的好朋友，你们就能够信啊。当年我告诉你，外蒙古就是俄罗斯人强制割裂出去，就是当年的苏联人割裂出去的。斯大林说的必须割裂外蒙古独立，还试图把新疆把西藏都独立了，把整个东北东西全拉走了，这都是俄罗斯人干的事。中国人不看实践，信就是信啊。所以呢，再加上我们的领导人，对吧，人从怂一个，将从怂一窝，上梁不正下梁歪，我们这伟大领袖那么极其没有见识啊，除了吹牛逼就是傻逼呵呵，然后是个小人，心胸极其狭隘等等等等特点，我讲过他呀，习近平的八宗罪十宗罪都讲过。结果你发现他带着中国人全这揍，要多狭隘有多狭隘，要多傻逼有多傻逼，要多相信有多相信，要多坏有多坏。别生气啊，我说国内千万别生气，您身边很多人都是这样子的啊，那嘴上上嘴唇一碰下嘴唇。我从中国出生到长大，改革开放我到今天，最大的一个教训在于我身上，就发现一个特点，就是原来啊没有改革开放的时候，好好歹歹的社会老人在的时候还敢借人钱还被还钱，随着改革开放一步一步到最后，我做普华的时候最大一笔被一个叫李湛、李海梅等等这帮孙子骗走8000多万，公司差点给我搞垮了，都20多年的交情骗人，就是中国人到后来没有道德没有信仰全骗人，借的钱从来不会还，我亲身体验。一受共产党教育越多，越改革开放，中国人啥都没了，除了一个人的外壳，最基本的人的该活的这些东西什么都不剩，什么都不剩。所以我那时候也跟说，说别借人，借人你就要做好准备送人了，千万不要想借人还能还回来，不可能的，不可能的。当然中国人不是骗这个，到国外也是骗，你看中国人到国外，只要是这一代中国人到国外混的，有谁不骗，目光极其短浅，利益为先，为利益啥都能够放弃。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祝所有好朋友快乐幸福，谢谢大家听我瞎逼逼，谢谢。